我叫陈默，是一名铁路维修工。这份工作我已经干了5年，每天的任务就是沿着铁轨巡查，检查每一颗螺丝是否松动，每一段铁轨是否有裂痕。这天傍晚，我像往常一样背着工具包，拿着手电筒，沿着铁轨慢慢走着。夕阳的余晖洒在铁轨上，将金属表面染成暗红色。我习惯性地数着枕木，突然发现前方有一段铁轨的颜色不太对劲。我蹲下身，用手电筒仔细照了照，铁轨表面布满了细密的划痕，像是被什么东西反复摩擦过。更奇怪的是，这些划痕呈现出一种诡异的螺旋状，完全不像是列车车轮留下的痕迹。奇怪，我喃喃自语，伸手摸了摸那些划痕。触手的瞬间，一股刺骨的寒意顺着指尖窜上来，我猛地缩回手，手电筒差点掉在地上。就在这时，我听到远处传来一声汽笛声，那声音很闷，像是从很深的地方传出来的。我抬头看了看天色，太阳已经完全落山了，按理说这个时间不应该有列车经过。我站起身，用手电筒朝声音传来的方向照去，光束在黑暗中划出一道惨白的光柱，却什么也没照到。但那汽笛声却越来越近，伴随着铁轨的震动，仿佛真的有一列火车正在驶来。我的心跳开始加速，手心渗出冷汗。这不对劲，太不对劲了。我摸出对讲机，想要联系调度室确认情况，却发现对讲机里只有沙沙的杂音。突然，一阵刺骨的冷风刮过，我的手电筒闪烁了几下，竟然熄灭了。四周陷入一片漆黑，我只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和越来越近的汽笛声。就在这时，我感觉脚下的铁轨开始剧烈震动，那震动很不规律，不像是一列火车驶过时那种有节奏的震动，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铁轨上爬行。我颤抖着摸出备用照明棒，用力掰亮，有绿色的光芒照亮了周围。我看到铁轨上有一道暗红色的痕迹，像是血迹，一直延伸到黑暗深处。谁在那里？我大声喊道，声音在空旷的铁道线上回荡。没有人回答，但汽笛声突然停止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奇怪的呜咽声，像是有人在哭，又像是风吹过缝隙的声音。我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开始沿着血迹往前走。照明棒的光线很微弱，我只能看到前方2-3米的范围。走着走着，我发现铁轨两侧的杂草开始变得稀疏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些奇怪的黑色物质，像是烧焦的痕迹。突然，我听到身后传来咔嗒一声，像是金属碰撞的声音。我猛地转身，照明棒的光线扫过铁轨，我看到一个模糊的人影站在不远处。那人影穿着一件老式的铁路制服，但面容完全隐没在阴影中。您好，请问？我刚开口，那个人影突然消失了，就像从来没有存在过一样。但空气中却弥漫着一股浓重的煤烟味，呛得我咳嗽起来。就在这时，我的对讲机突然响了，传来调度室老王的声音：陈默，你在哪？刚才怎么一直联系不上你？我这才发现自己已经走到了一个完全陌生的地方，周围的铁轨看起来比平时要老旧得多，枕木都已经腐朽发黑。更诡异的是，我明明记得刚才天已经黑了，但现在却能看到一轮血红色的月亮挂在天空中。老王，我好像迷路了。我对着对讲机说，声音有些发抖。我话还没说完，对讲机里突然传来一阵刺耳的杂音，接着是一个陌生的声音：这里是 K127 次列车，请求进站。我浑身一颤， K127 次，那不是40年前就停运的列车吗？我记得在铁路局的档案室里看到过，那是一列在1978年神秘失踪的列车，当时车上载着200多名乘客，却在一个雨夜凭空消失了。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对讲机里又传来那个声音：列车长李建国报告，我们遇到了。声音突然变得扭曲，最后变成了一声凄厉的惨叫。我手一抖，对讲机掉在了地上。就在这时，我听到身后传来铁轨震动的声音，还有蒸汽机车的轰鸣。我转身看去，只见一列老式的蒸汽列车正从黑暗中驶来，车头的灯光忽明忽暗，透过车窗，我看到车厢里挤满了人影，但他们的脸都模糊不清。我站在原地，
双腿像灌了铅一样动弹不得。那列老式蒸汽列车越来越近，我能清楚地看到车头上斑驳的锈迹，还有驾驶室里那个模糊的人影。月光透过车窗照进车厢，我看到了这辈子都无法忘记的一幕。车厢里的乘客全都低着头，但他们的身体是半透明的，就像幽灵一样。就在这时，我注意到那轮血红色的月亮开始发生变化，它的边缘泛起一圈诡异的黑边，就像是被什么东西慢慢吞噬。月光变得更加暗红，照在铁轨上，那些锈迹斑斑的轨道竟然开始渗出暗红色的液体，像是鲜血一样。这不可能！我喃喃自语，想要后退，却发现自己的影子在血月下变得异常扭曲，影子拉得很长，而且它竟然在动，完全不受我控制。突然，我听到身后传来脚步声，那脚步声很轻，但每一步都伴随着金属碰撞的声音，就像是有人在拖着铁链行走。我强迫自己转过身，看到一个穿着老式铁路制服的男人站在那里，他的脸隐藏在帽檐的阴影下，但我能看到他的制服上沾满了暗褐色的污渍。你是谁？我颤抖着问道。那人缓缓抬起头，我终于看清了他的脸，那是一张惨白的、布满裂痕的脸，就像是被打碎的瓷器重新拼凑起来的一样。他的眼睛是纯黑色的，没有一丝眼白。我是李建国，他的声音沙哑而空洞。40年前，我在这条铁路上失踪了。我感觉呼吸变得困难，喉咙像是被什么东西扼住了。李建国向我走近一步，我闻到一股浓重的煤烟味和腐烂的气息。那天晚上也是这样的血月。他继续说道，我们遇到了不该遇到的东西。就在这时，那列幽灵列车突然发出一声刺耳的汽笛声，我看到车厢里的乘客们全都抬起了头，他们的脸上没有五官，只有一片空白。快跑！李建国突然大喊，他来了！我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看到血月完全被黑暗吞噬，四周陷入一片漆黑，只有铁轨上的血迹在发出微弱的红光。我感觉有什么东西从黑暗中向我扑来，那是一种无法形容的恐怖，就像是被无数双冰冷的手同时抓住。我拼命地跑，但铁轨似乎永远没有尽头。身后的脚步声越来越近，我能听到金属摩擦的声音，还有低沉的呜咽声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电筒突然亮了起来，光束照在前方的铁轨上。我看到那里有一个岔道口，但其中一个方向的铁轨是断裂的，断口处还在滴着暗红色的液体。别往那边跑！李建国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那是……他的话还没说完，我就听到一声巨响。我转身看去，只见那列幽灵列车正以极快的速度冲向断裂的铁轨。车厢里的乘客们开始尖叫，但那声音不像是人类发出的，更像是某种野兽的哀嚎。我眼睁睁地看着列车冲出了铁轨，但在它坠落的瞬间，整个场景突然扭曲了。我看到列车的残骸漂浮在半空中，而那些乘客的身体开始分解，变成一团团黑色的雾气。就在这时，我感觉有人抓住了我的手腕，是李建国，他的手上布满了烧伤的痕迹。你必须阻止他，他急切地说，每到血月之夜，这段铁轨就会重现当年的惨剧。那些乘客，他们都被困在这里，永远无法离开。我还没来得及问他是什么，就看到李建国的身体开始变得透明，他的脸上露出痛苦的表情，时间不多了，记住，真相在。他的话还没说完，整个人就化作一团黑雾消散了。我站在原地，浑身发抖。血月重新出现，但这次它的颜色变得更加暗红，就像是被鲜血浸透了一样。我看了看手表，发现指针停在了11点59分。就在这时，我听到远处传来钟声，整整12下。当最后一声钟响结束时，四周的景象突然恢复了正常。我发现自己站在熟悉的铁轨上，手电筒的光束照在崭新的铁轨上，仿佛刚才的一切都是一场梦。但我知道那不是梦，因为我看到自己的手腕上有一个清晰的手印，那是李建国抓住我时留下的。更让我毛骨悚然的是，我闻到衣服上还残留着那股浓重的煤烟味。我颤抖着拿出手机，想要给调度室打电话，
却发现手机完全没有信号。就在这时，我注意到地上有一张泛黄的纸片，我捡起来一看，那是一张1978年的火车票，上面印着 K127次列车，硬座李建国。我小心翼翼地收起车票，决定明天一早就去铁路局的档案室查查当年的资料。但就在这时，我听到铁轨上传来咔嗒咔嗒的声音，像是有人在铁轨上行走。我转身看去，却只看到月光下自己的影子，但那影子似乎比平时要高大得多，而且他的动作和我的并不完全一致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就来到了铁路局的档案室。老张头是这里的档案管理员，已经在这里工作了30多年。当我推开那扇吱呀作响的木门时，他正戴着老花镜在整理一堆泛黄的文件。小陈啊，这么早来查资料？老张头抬起头，推了推眼镜。我犹豫了一下，决定先不告诉他昨晚的经历。是啊，想查查一些老线路的资料。我故作轻松地说，特别是关于 K127次列车的。老张头的动作突然顿住了，他缓缓放下手中的文件，脸色变得有些苍白。K127，你怎么会想到查这个？就是突然感兴趣。我强装镇定，听说那是40年前失踪的一趟列车。老张头沉默了一会，然后站起身，走向档案室最里面的一个铁柜。他掏出一串钥匙，试了好几把才打开柜门。柜子里堆满了尘封的档案袋，散发着一股霉味。这些是关于 K127的所有资料。他抽出一个厚厚的档案袋，但是小陈，我劝你还是别看了，有些事情最好还是让它继续沉睡。我接过档案袋，感觉入手冰凉，就像昨晚触摸那段诡异铁轨时的感觉一样。为什么这么说？老张头叹了口气，摘下眼镜擦了擦。那趟列车失踪的时候，我还是个年轻的调度员。那天晚上，他的声音突然颤抖起来。那天晚上也是血月。我的心跳漏了一拍。血月？对，老张头重新戴上眼镜。那天晚上的月亮特别红，红得吓人。K127次列车本该在晚上10点到达终点站，但在9点50分的时候，我们突然失去了所有联系。他走到窗边，望着外面的铁轨。更奇怪的是，当时值班的所有调度员都说听到了列车的汽笛声，但雷达上却什么也看不到。我们派出了搜救队，沿着铁轨找了整整3天，却什么也没找到。列车、乘客、乘务人员全都凭空消失了。我翻开档案袋，里面是一叠泛黄的文件和照片，最上面是一张列车长的证件照，正是昨晚我看到的那个男人，李建国。照片上的他看起来很年轻，眼神坚定，完全不像昨晚那个破碎的幽灵。李建国是个好列车长，老张头继续说道，他经验丰富，从未出过差错。但那天晚上，他突然压低声音，有人说在列车失踪前，看到他在驾驶室里和一个穿黑衣服的人说话。黑衣人？我抬起头，老张头点点头，脸色更加苍白。那是个穿黑色长袍的人，戴着兜帽，看不清脸。有人说，他咽了口唾沫，那根本不是人。我感觉后背一阵发凉，继续翻看档案，发现一份手写的调查报告，字迹已经模糊，但还能辨认出一些关键信息。1978年8月15日 ，K127次列车在行驶至37号路段时，突然失去联系。现场勘查发现铁轨上有大量不明黑色物质，经化验为未知有机物。我的手开始发抖。37号路段正是我昨晚巡查的那段铁轨。小陈，老张头突然抓住我的手腕，如果你真的遇到了什么，一定要小心。那段铁轨，他的声音突然变得很轻，那段铁轨不干净。我正要追问，突然听到档案室深处传来一声响动，像是有什么东西掉在了地上。我和老张头同时转头看去，只见一个档案柜的门不知何时打开了，里面的文件正一张张飘落。奇怪，我明明锁好了。老张头走过去查看。就在这时，一阵冷风突然吹过，所有的文件都飞了起来，在空中旋转。我惊恐地发现，那些文件上的字迹开始扭曲，变成了血红色的符号。快出去！老张头大喊。
我们冲向门口，但门却砰的一声关上了。档案室里突然变得漆黑一片，只有那些飞舞的文件发出微弱的红光。我听到一个沙哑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：你找到我了。是李建国的声音。突然，所有的文件都燃烧起来，但火焰是诡异的蓝色。在火光中，我看到一个高大的黑影站在档案室中央，穿着黑色长袍，戴着兜帽。那身影没有实体，就像是一团浓稠的黑雾。好！老张头不知哪来的力气，一脚踹开了档案室的门。我们跌跌撞撞地冲了出去。身后的档案室里传来一声凄厉的尖叫，然后是玻璃破碎的声音。当我们气喘吁吁地跑到走廊上时，回头看去，档案室的门紧闭着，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但透过门缝，我看到一缕黑烟正在缓缓渗出。回到维修站后，我立即联系了化验室的老王，他是我们这里最有经验的化学分析师，对各种物质都很熟悉。老王，能帮我化验个东西吗？我把昨晚收集的黑色物质样本递给他。老王接过玻璃瓶，对着灯光仔细看了看。这是什么？看起来像是某种焦油。他打开瓶盖闻了闻，突然皱起眉头，奇怪，没有味道。这是我在37号路段发现的。我压低声音，听说40年前 K127 失踪的时候，那里也发现过类似的东西。老王的手明显抖了一下，瓶子差点掉在地上。37号路段。他的声音突然变得很轻，你确定是在那里发现的？我点点头，注意到老王的脸色变得异常苍白。怎么了？你知道些什么吗？老王没有立即回答，而是走到化验室的门前，确认门已经锁好。然后他拉上所有的窗帘，才回到工作台前。这件事本来不该说的。他压低声音，但在 K127 失踪后的第2年，我也在37号路段发现过这种黑色物质。当时我做了详细的分析，结果……他深吸一口气，结果显示这是一种未知的有机化合物，含有一些不该存在于地球上的元素。我感觉后背一阵发凉。什么意思？老王打开电脑，调出一份加密的文件。你看这个，他指着屏幕上的分子结构图，这种物质的分子结构完全违背了已知的化学规律。更奇怪的是，他切换到下一页，它似乎具有某种活性。活性？我不解地问。对，老王的声音更低了，就像是有生命一样。当时我把样本放在显微镜下观察，发现它在缓慢地蠕动。我感觉胃部一阵翻腾。那后来呢？后来上级突然下令停止调查，所有样本都被收走了。老王说，但我在销毁数据前偷偷保存了一份。这些年我一直在研究，发现这种物质似乎他犹豫了一下，与一些超自然现象有关。就在这时，化验室的灯突然闪烁起来。我注意到工作台上的黑色物质样本开始冒烟，玻璃瓶表面结出了一层霜。不好！老王猛地站起来，他感应到什么了？话音未落，玻璃瓶突然炸裂，黑色物质像活物一样涌出来，在空中形成一团蠕动的黑雾。我感觉呼吸变得困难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刺鼻的硫磺味。快出去！老王拉着我冲向门口，但门却纹丝不动。黑雾开始扩散，所到之处，金属表面迅速腐蚀，塑料制品融化。我看到黑雾中浮现出一张模糊的人脸，正是李建国。他的嘴一张一合，似乎在说什么，但我听不清。突然，整个化验室的仪器都开始疯狂运转，显示屏上跳动着乱码。他在试图交流。老王突然喊道：用电脑！快！我冲到电脑前，发现屏幕上自动打开了一个文本文件，上面正在快速闪现文字：救救我们，被困在界限之间，黑衣人一世。文字突然停止，黑雾开始收缩，最后凝聚成一个小小的黑色球体，悬浮在空中。我听到一个声音在脑海中响起：午夜铁轨真相。然后黑球突然爆炸，化作无数细小的黑色颗粒，消散在空气中。化验室恢复了平静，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我和老王瘫坐在地上，浑身冷汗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颤抖着问。老王擦了擦额头的汗，我想这可能是一种媒介，连接着我们的世界和
另一个世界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是调度室打来的。陈默，你最好来看看。同事的声音很紧张，37号路段的监控出问题了。我和老王对视一眼，立即赶往监控室。屏幕上显示着37号路段的实时画面，但画面时不时的扭曲，还夹杂着奇怪的噪点。看那里，老王突然指着屏幕，在扭曲的画面中，我看到铁轨上出现了一个个模糊的人影，他们排着队，像是在等待上车。突然，画面完全扭曲了，然后恢复了正常。但铁轨上多了一样东西，一列老式的蒸汽列车，车头上挂着 K127 的牌子。这不可能，调度员喃喃自语，这段铁轨早就废弃了。我看着监控画面，突然意识到什么。老王，我低声说，今晚又是血月。老王的表情变得异常严肃，看来40年前的真相今晚就要揭晓了。但是沉默，他抓住我的肩膀，你确定要面对这一切吗？有些真相可能会让你永远无法安睡。